没。红石砧板工作台了解一下啊，厉害了。来，咱们看一下这个绿宝石扩大这可以。咱们再看一下这个来啊。所以啥也不是过分啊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啊。再看一下咱们的南瓜，这个种子，哎，青金石什么玩意儿啊？圣诞树啊！哇，原石，啥也不是，算了，打扰了。哇，玄钢啊，玄钢鞋子，什么玄光？说错了，嘴飘了。好了，啥也不是，算了，没合成出来。哇，今天的这个运气被昨天发光了，应该是啊，对不对啊，兄弟们啊？今天这个运气是不是被昨天发光了啊？我想应该是啊，过分。今天运气应该是被昨天发光了啊。再看这个啊，68来了啊，真的假的？你别吓我呀，兄弟！你别开玩笑啊！你这个玩笑不能乱开呀，哥们儿。今天运气被昨天。你先别来，等我把视频弄完再说啊。我们看一下这边的合成工序啊。我操！感谢我们红茶送来了一个68分，感谢。好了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刚刚直播间大哥送了一个礼物啊，没错。然后我这边暂停一下视频啊，然后我们继续搞啊。随机合成刷新没？哇，基岩胸甲，我的妈耶，可以，这个牛逼，兄弟！哇，基岩胸甲都合成出来了，可以，来穿上我们的基岩胸甲，把这个装备给狗子穿，算了，来把这个放到这个箱子里边，这个袋子里边去吧，成品袋子啊，放这里面。我记得我们有一个不对，没有一个，我记得我有个基岩的其他的东西啊，然后谁知道嘞，对不对？是什么的？谁知道是我们的基岩剑是吧？我记得上一集我们是合出了一个基岩剑吧？是不是个基岩剑啊？我看一下啊，我好像有一个基岩剑啊，基岩剑放哪儿了？啊，不是基岩剑，是哈克林姆剑啊。对，这个大级、中级煤炭这个稿子的话就不要了啊。合成刷新没有啊？合成不知道有没有刷新啊？我们看一下这边的这个合成工序就知道了啊。哦，刷新合成了，刷新了啊，已经刷新了啊。合成秒又刷新了啊！看这波合成咱们能啊合出什么东西不啊？看一下咱们的运气，好吧？运气，看一下胸甲，然后是裤子，然后是鞋子啊，然后是看一下这边的东西啊，啥也不是，算了。看一下这个项目的啊，这什么草莓什么鬼？哎，等会儿，为什么每次这是一个掌？还只是加缩吧嘛，我们先做一个看一下啊，看一下胸甲来，再看一下裤衩子、鞋子啊，啥也不是，算了。好，咱们接着看一下其他的合成工序啊，把这个合成的成品给它先放这里面啊。好，咱们来看一下这边的合成工序啊，染料啊，你去玩话语亭的啊，你先录着，好的，去吧。这是什么？这是铝产，可以，你能不能不要试了？你能不能不要说了？说啥呀？硬化红石 ，X 光剑可以。我看这个是古矿石，牛批了啊！这叫黑曼打火石，打火石可以来一手啊！打火石，到时候我们打火石有用的，对不对啊？到时候打火石有大的用处啊，就很牛逼，对不对？等会儿我看一下这个冲啊，澎湃啊，可以，这是扇贝啊，牛逼了！5，这是什么鬼啊？这是就是什么鬼？是，我操！你要搞忙啊！哇，大哥，你这哇，我们0212大哥要搞事情了啊！哇，基岩兄弟们，基岩可以来一手啊！哇，感谢我们0212大佬送来的又是一个，这边的话刚刚又出来了点小例外啊。对，咱们大哥又刷礼物了啊。然后我们这边继续回来啊，刚刚又暂停了一下。
难受啊，我难受啊，没办法呀，大哥太牛逼了啊！好，这边我们继续合成我们的东西啊。对，尼尔刷大气啊！哇，终极最终之剑2级可以牛逼！来，先把这边的最终之剑先来合成一波啊，拿出来。这是什么？这是，然后这个啊，助攻可还行啊？这玩意儿呢，种子可还行？为什么2个种子合成1个啊？过分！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啊，黄金灯可还行啊？这是什么？哇，神秘稿，兄弟们，可以，神秘稿，这波牛批啊，这一波。接得好，那必须接得好啊，对不对？大哥必须有这个实力哦。哎，不对，我怎么才1个袋子了？我记得我有2个袋子啊，我还有个袋子嘞，不我卖掉了吗？是不是我卖掉了？不是，我不是有2个袋子吗？还有个袋子去哪儿了？不见了，过分。好，这边的话我们再把这个作为这些成品啊给它放进去先啊。基岩装备我们也可以做东西啊，这些基岩东西啊，我在这里啊，我还以为我的袋子没了啊，过分。这2个袋子里面装了一毛一样的东西啊，因为2个袋子是一毛一样的啊。好，把这个转换中先放到这里来啊。好，咱们再看一下这边的合成工序啊。好的，去吧，去玩你的吧。8级的最终之剑，我的天，可以，很强啊！小红茶，小绿茶，哈哈，可以，你们这名字牛批啊，属实牛批。这单个的话可以合成这个画框啊，可还行啊。玩我的去了，好的，去吧。你刚刚不就说你要去玩你的了吗？啊，大葱可以。这是钻井牛皮了啊！洋葱啊，这是洋葱吗？哎，不是洋葱怎么长这个样子啊？我操！哎，在现实中洋葱不应该长这种样子的吗？把上面这一节给它去掉是吧？是圆的那种啊！哎，过分！洋葱怎么长这个样子啊？我头一次见洋葱长这个样子啊，牛批！对，02牛批！666杀鸡的好吗？兄弟们，开山棒了解一下啊！兄弟们，开山棒了解一下啊！还有谁？开山棒怎么也弄出来了？牛批真的！哇，这开山棒都出来了啊！厉害了！哇，这开山棒都出来了啊！刺激啊！再把其他的东西咱们先全部看一下合成啊！这是番薯啊！这就是68的威力啊！允许的给我这样好了，可以。南瓜青剑可以。看一下这个西瓜啊，生长血清可以来手啊！生长血清的话可以把僵尸变成我们的泰坦啊！可以来手啊！这其他的合成了没有？哦，其他的这下面的没有，还没合成啊！黄瓜啊，风铃。这个坑很快就完结了，没有，哪有那么快容易完结啊？对不对？这个坑我们还得加神器进去啊！这个坑的目标是把所有神器给它，这是咱们的随机合成第3期了啊！对，希望观看视频的观众朋友们多点点赞啊！对，这是对黑球最大的帮助啊！砧板工作台戒指啊，它就没有其他绿宝石啥的吗？绿宝石啥的话应该要好一点啊！我在边看边打吃鸡，可以啊，牛批享受啊！好，我们先把这边这些东西给它合成表这些东西给它放到这边去啊。这些成品的话，我们先给它等会儿放进去啊。成品的话放到这里面啊。开山棒了解一下啊，牛批真的。有了开山棒，我们就可以开始孵出东西了啊！等会儿啊，再看一下这边的这些项目合成啊。然后是我们的裤子，对啊，哎呦喂，对不对？白羊来整个火箭出来玩一玩，对不对啊？你有这个实力，我相信你。来，这的话，原石、红石砧板熔炉，可以。红石砧板熔炉的话，可以了解一下啊。哎，这边有个强化的钻石镐子没有用啊，其实。我们看一下这个啊，我们看一下胸甲，有的看一下裤衩子，
再看一下我们的熔炉。如果说我们能把，哎呦，这个一样的我感觉啊，哎，这两个一样的啊，可以很强啊！哇，感谢我们白杨送来的一个厉害了，我的妈！非常感谢你，牛逼！好，这边的话我们看一下这边的压缩箱子的合成工序啊。哇，这边是玻璃加我们的那个什么玩意儿啊？这玩意儿能合成不？这玩意儿能合成，但是怎么说呢啊？这边看不到合成工序啊，它只有在某个里面它是可以看到合成工序。压缩箱子的话得需要金晶石也没有啊，金晶石上面也没有啊，对不对？就这个了，没事。这的话是要合金换木啊，但是合成工序太多了，实在是啊，也看不出来到底有哪些合成工序啊，过分。差不多了，这集我们也合的差不多了啊，合出这么几把神器啊，还是可以的啊。这个是怎么合成出来的？这个是8级的，我们还有个2级的，2级的话可以拿来卖了。其实我这边有刷新的啊，你说刷新的太快了吧？这个是什么啊做出来的？这个也是怎么合成出来的？开山棒啊，生长血清，还有什么的这个，对，还有我们的这个多功能啊。多功能砧板啊，砧板武器啊，也是什么合成出来的？到时候咱们有拆解台就牛逼了，真的啊！我看一下啊，都打不出字啊，拆解台，拆解台，我们看拆解台怎么合成的啊？这个应该是它的合成工序，哇，合成工序太多了啊，不确定是哪个啊？蓝盒。没事，反正到时候我们可以合成出来的不急啊，不急什么急，丝毫不急，好吧，把2级给它扔了啊。好了，这边的话差不多，这期视频咱们就先录到这里吧。如果你们喜欢黑球视频的话，别忘了帮黑球点个赞、评论、分享一下哦。对，还有我们的这个基岩胸甲也是我们合成出来的啊，点个赞、评论、分享一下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